当你无助的灵魂对现实生活彻底失去希望，卡卡乐园这个异世界便会接纳你，用快乐洗去你的烦恼。饱受霸凌的埃在不顾死地，决心永不回去。然而，这虚幻的快乐是否能带来真正的幸福？一场奇幻之旅是否能收服破碎的友谊？不管你此时此刻是充满希望或绝望，快上车，系好安全带，列车要出发喽！ Where are you going? This is such a
好。